那气炸锅发生什么事了呢？它在插电的状况下已经无法运转了。你看我的温度调好了，接着我按下时间，转，仔细听，它只有声音，不亮灯了，而且它也不发热了。这可怎么办才好？那我们就赶快将它送修吧。详细的过程等到修好了再跟你们报告。上网查询了一下呢，找到了这个地方，它可以帮我修理这个牌子的气炸锅哦。刚才呢咨询了一下现场的工作人员呢，他说里面我有个感热棒坏了，然后换掉一个加上维修费的话，只要付350元哦，大概等待20分钟就可以把我的气炸锅抱回家了。经过了20-30分钟呢，已经修好了，我现在来看看到底可不可以动了。亮灯了，而且里面那个是复活了吗？复活了，对，发热的那个光也回来了，太棒了。所以他会先侦测那个感热棒，看是不是正常才运作。他觉得他可能已经过热的话，可能感热棒就会故障。哦，修好啦！他把我们的那个温度保险丝呢改成日制的哦，而且他帮我们的温控呢也稍微调高了一点，会更方便我做料理，这样食材呢会受热更均匀，更容易熟哦。这里的工作人员真的超级热情的耶，他会帮我们讲解很多我们不知道对于气炸锅的秘辛哦。这样呢，我们以后对于气炸锅就有更深的了解，也会更加的好好使用它。那我们就回家吧。到家了，我们立刻拿出我们的小甜点来烤一下。哦，正常运作了。非常好，已经正常在加热了哟，已经有热气跑出来了。哇，没想到花一个短短的时间就把气炸锅修好了，超开心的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是与你分享 SS Family， 请帮我的频道按赞、分享，还有开启小铃铛喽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